每天清晨，62岁的李阿姨都会享用一顿丰盛的早餐。她是个热爱美食的退休阿姨，常说早餐要吃好才能有精神。热腾腾的白米粥，香脆的油条，偶尔来个糯米饭团或者煮一碗面条，都是她的心头好。吃着这些可口的早餐，李阿姨觉得一天都充满了干劲。早在10多年前，李阿姨就被查出患有2型糖尿病。医生当时叮嘱她要控制饮食，适当运动。然而李阿姨一直爱吃爱喝，身材也有些发福。她自恃身体硬朗，并没有严格按照医嘱调整，只是按时吃药控制血糖。转眼几年过去，李阿姨并未感觉明显不适，依旧我行我素，尤其难改她丰盛早餐的习惯。然而不听劝告的代价终于还是来了。去年开始，李阿姨经常感到视力模糊，走路时脚底发麻，脚背上一个小伤口也迟迟不愈合。到医院一检查，发现她的糖尿病已经引发了视网膜病变、神经病变和肾功能损伤等严重并发症，医生要求她立刻住院治疗。然而没过多久，李阿姨在一次凌晨突发心梗，经抢救无效，不幸离世了。这个噩耗让街坊邻里都震惊又惋惜，平日看起来硬朗的李阿姨怎么会突然走了呢？医生叹息地指出，李阿姨多年疏于血糖管理，而她最爱的那些早餐很可能是加速她病情恶化的原因之一。得知这些，李阿姨的家人朋友都后悔不已。要是当初她能管住嘴，不那么贪嘴，这场悲剧或许就不会发生了。糖尿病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简单来说，就是血液里的葡萄糖含量长期过高，身体无法将血糖维持在正常范围。糖尿病分好几型，其中绝大多数中老年患者属于第2型糖尿病。这种病和生活习惯关系密切。2型糖尿病通常发生在中老年人身上，但近年来有年轻化趋势，其发病风险和超重肥胖、缺乏运动、不健康的饮食结构以及遗传等因素密切相关。其中超重，特别是腹部肥胖，会引起胰岛素抵抗，大大增加患糖尿病的风险。李阿姨就是典型的2型糖尿病患者。正常情况下，我们吃进去的碳水化合物会被消化成葡萄糖，进入血液成为血糖，胰腺会分泌胰岛素这种激素，把血糖输送到全身细胞中提供能量。可以把胰岛素想象成一把钥匙，帮忙打开细胞的大门，让葡萄糖进去。但在2型糖尿病中，这把钥匙渐渐不好使了，有时候锁生了锈，钥匙插进去也拧不动。这种情况就是胰岛素抵抗。还有时候则是干脆钥匙不够，胰岛素分泌跟不上，结果葡萄糖进不去细胞，在血液中越积越多，血糖水平居高不下。血糖长期过高对身体的危害可不小，相当于慢性毒药在一点点腐蚀我们的器官。很多糖尿病人早期会出现总是口渴爱喝水，总觉得很饿，吃不饱，尿得特别频繁，以及体重下降等症状。古代中医把这种消耗性的疾病称为消渴症，意思是身体大量失去水分和营养，整个人日渐消瘦下去。更可怕的是，持续的高血糖会损伤血管和神经，许多糖尿病患者久病后视力模糊，甚至失明，这是视网膜受损导致的糖尿病视网膜病变。有些人肾脏严重受损，发展成尿毒症，不得不靠透析维持，这就是糖尿病肾病。还有人的四肢末梢神经逐渐坏死，伤口久不愈合，严重时只能截肢，也就是常说的糖尿病足。糖尿病还是心脑血管疾病的一大高危因素，心脏病发作和中风在糖尿病人中更为常见，这些怕的并发症往往正是造成糖尿病患者死亡的原因。令人担忧的是，这样的糖尿病病例在我国非常普遍，其中绝大多数是2型糖尿病。许多人不知道自己的血糖已经偏高，往往等到体检或出现症状时才发现。因为早期缺乏明显不适，糖尿病也被称为沉默的杀手，听起来很吓人，对吧？其实糖尿病本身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没有好好控制。血糖控制得当，糖尿病患者完全可以像正常人一样生活很多年。控制血糖的要诀可以概括为6个字：管住嘴，迈开腿。如果需要，再配合药物治疗。这里的管住嘴说的就是饮食控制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在上世纪20年代胰岛素问世之前，
饮食控制几乎是糖尿病唯一的治疗手段。如今，即使药物手段丰富了，健康的生活方式依然不可或缺。既然管住嘴如此重要，那么每天的第一顿早餐就更是不容忽视了。经过一整夜的空腹，早晨我们的血糖往往处于较低水平，这时吃下去的食物很容易被迅速吸收。如果早餐选择不当，血糖可能会在短时间内飙升，为全天埋下隐患。有人索性不吃早餐，觉得少吃一顿能少摄入点糖，其实这是误区。研究发现，经常不吃早餐的人反而更容易患上2型糖尿病，这可能是因为长时间空腹会引起激素紊乱，下一顿更容易暴饮暴食，让血糖大起大落。类似地，吃饭速度过快也会增加代谢负担。有研究发现，吃饭很快的人罹患糖尿病的风险是不紧不慢吃饭者的近2倍，可见良好的饮食习惯对预防糖尿病至关重要。所以，早餐一定要吃，但吃什么有讲究。营养学家指出，一份理想的早餐应该尽量包括主食、蛋白质和蔬菜水果等多种食物，搭配合理才能营养均衡。但是很多人，尤其是中老年朋友的早餐习惯并不健康。医生在总结李阿姨的案例时特别提醒，有4种常见的早餐选择，糖尿病人最好尽量停用，普通人也要少吃。这些早餐看似美味方便，其实可能正在无形中伤害你的健康。首先，要尽量少喝白米粥当早餐。很多人觉得白粥清淡养胃，对糖尿病人也友好，但实际上白米熬成的粥属于高升糖指数食物，也就是说吃下去会让血糖快速升高。米粒经过长时间熬煮变得软烂，淀粉充分糊化后非常容易被消化，葡萄糖迅速进入血液，喝一大碗白粥，血糖往往会很快升高。更糟糕的是，白粥升糖快，降的也快，血糖像坐过山车一样波动，可能吃后1小时血糖飙到高峰，2-3小时后又掉得很低，让人很快又觉得饿。这种剧烈波动对血管伤害很大，也会诱使人午餐摄入过多。对于本身血糖波动就比较大的糖友来说，早上喝粥无异于火上浇油。有营养科医生提醒过，血糖控制不稳的人应尽量避免单独喝白粥当早餐。白粥的问题在于缺乏蛋白质和纤维，只提供大量碳水化合物。很多老人喜欢早上喝碗白粥配点咸菜，觉得既清淡又下饭，但这样的组合对健康更是百害无一利。白粥让血糖升高，咸菜含盐量极高，会加重高血压风险，而且这2样几乎没有什么优质营养。李阿姨就是一个典型例子，她嫌馒头包子难消化，长期把稀饭当主食早餐，结果血糖一直居高不下。糖友老王原来每天早上2大碗白粥配咸菜，自以为很清淡，后来有次餐后测血糖，他的血糖值竟比吃馒头还高，这下他才意识到白粥的威力，之后开始控制粥的摄入。其实如果特别想喝粥，可以尝试用燕麦、糙米、南瓜等食材煮成杂粮粥，并适当缩短熬煮时间，同时在粥里打个鸡蛋或者配一点豆制品，可以增加蛋白质，降低整体升糖速度。其次，油炸类的早餐食品也是糖友们要敬而远之的，典型代表就是油条。很多人爱吃油条，就着豆浆啃一根，酥脆的口感让人一大早就满血复活。但别看油条不甜，它的主要成分是精白面粉，加上高温油炸，含有大量淀粉和脂肪。一根中等大小的油条，淀粉含量并不比1小碗米饭少，而且吸油后热量飙升。吃2根油条摄入的热量恐怕相当于1顿正餐，却几乎没有什么有益的营养。对糖尿病人来说，经常吃油炸食物非常危险。有研究表明，经常吃油炸食品的人，罹患糖尿病和心脏病的风险比很少吃油炸的人要高出许多。首先，过多的脂肪摄入会加重胰岛素抵抗，导致血糖更难降下来。油条这类食物在胃里停留时间长，还可能导致餐后长时间血糖偏高。其次，油炸食物普遍热量高，容易引发肥胖，而肥胖，尤其是腹部肥胖，正是2型糖尿病和心血管疾病的一大诱因。李阿姨在确诊糖尿病后，本想控制饮食，但总舍不得告别油条的诱惑，时不时还是要买上一根解馋。
这看似不起眼的小小放纵，却可能让他体内本已不足的胰岛素雪上加霜，无法有效降低血糖。要知道，油炸面食并不是唯一的早餐选择。想要追求松软的口感，其实可以用蒸烤的方式代替油炸，例如用烤箱烤制全麦面包片，或选择蒸馒头、煎锅贴等，同样美味又相对健康。顺带一提，不加糖的豆浆是很好的早餐饮品，富含蛋白质，对糖友有益。关键是豆浆不要加糖，更不要靠油条来做豆浆了。最重要的是，无论什么食物都不要过量，即使是健康的坚果，如果炸得满嘴流油，一样会影响健康。总之，油条也好，炸糕、油饼之类也罢，这类高油高淀粉的早点还是敬谢不敏为好。就算是普通人，也应尽量少吃。再者，各种糯米制品也最好不要当早餐主角。糯米饭团、糯米粥、糯米糕，甚至逢年过节吃的汤圆、粽子等，都是以糯米为主料的食物。这类食物黏软香甜，非常诱人，但对血糖的影响也非常猛烈。糯米中的淀粉以支链淀粉为主，比普通大米更容易消化吸收，升糖速度更快。同时糯米粘性大，吃多了也不易消化，容易积食。有人说吃糯米食品很耐饿，其实那只是因为摄入了太多碳水化合物，胃里堵得久，不觉得饿而已。有些糯米早餐还叠加了高糖高脂肪的问题，比如广东的甜糯米粥会加大量糖，热量直接爆表。再比如上海的粢饭团，用糯米裹着油条，一甜一油组合在一起，热量和升糖指数双双飙升。另外，每年腊月初8，许多家庭都会熬腊八粥，用糯米、大米、小米、红豆、干果等煮成稠粥。对于糖友来说，这碗传统佳节美食无疑糖炸弹。李阿姨平日最爱吃的就是这种粢饭团，她总说糯米管饱又好吃，可她不知道，每次吃完后她的血糖都比平时更高，长此以往，高血糖在体内造成的损害只会日积月累。糖尿病患者最好远离糯米制品，即使是健康人，也不宜在早餐大量摄入糯米类食物。如果真的嘴馋，偶尔尝一点糯米点心，也要控制好分量，尽量避免空腹时大量摄入。可以选择在2餐之间少量品尝，并配合茶水或其他无糖饮品一起，这样可以降低对血糖的冲击。最后一种需要警惕的早餐是精致面条类食物。很多地区的人早上爱吃面食，各种汤面、炒面、米粉、河粉、方便面等等，花样繁多。这类早餐共同的特点是主料为精致淀粉，而缺乏足够的蛋白和纤维。无论是白面粉做的面条，还是米浆做的米粉，升高血糖的威力都不容小觑。尤其是把面条煮得很软，或者煮成稀烂的米粉、米线，等于帮他们提前消化了一半，更容易让糖分迅速进入血液。很多糖友发现，早上吃面血糖一样会飙升。有人以为不吃米饭改吃米粉就没事，但其实米粉就是另一种形态的米，吃进去同样会转化成葡萄糖。此外，像桂林米粉、柳州螺蛳粉等米粉类早餐，汤料虽多，但其中满是细米粉条，加上咸辣调料，碳水和盐分含量都很高，糖友也应尽量少吃。至于方便面就更不用说了，经过油炸的面块本身就含不少油脂，加上调料包盐分高，添加剂多，可以说既影响血糖，又威胁心血管健康。李阿姨图省事时，也常泡一碗方便面凑合早餐，这让她的内分泌科医生连连摇头。需要强调的是，并不是让大家完全不碰面食，而是要注意方式和搭配。早餐想吃面条，可以选择用全麦面或荞麦面，升糖冲击会小一些。同时要记得搭配一些富含蛋白质和纤维的食物，比如在面汤里加青菜和鸡蛋，或者配一杯无糖豆浆，这样既能保证营养，又能避免血糖飙得太快。有实验对比发现，同样一碗白面条，单独吃时血糖飙升得更快，如果加蛋和菜同吃，血糖上升幅度就明显较低。一碗热腾腾的面条确实令人满足，但为了健康，偶尔改成燕麦粥、全麦面包加水煮蛋之类的组合也是不错的选择。总之，主食多样化，粗细搭配，对稳定血糖大有好处。
说了这么多，核心就是提醒大家，千万别再贪吃不健康的早餐了。对于糖尿病患者来说，这些看似平常的早餐习惯，可能正在一步步毁掉你的血糖控制，让并发症提前找上门。即使是没有糖尿病的人，经年累月饮食不当，身体迟早也会亮红灯。李阿姨的故事令人惋惜，也印证了病从口入的道理，给我们敲响了警钟。健康来不得侥幸，每天的饮食选择都很重要。或许以前我们觉得早上随便吃点没关系，但希望看完今天的内容后，大家能重新审视自己的早餐。当然，早餐应该吃好，但这里的吃好是指营养均衡，而不是摄入过多油腻和甜食。那些高糖高脂、精致淀粉含量高的早餐，再喜欢也要忍住，不贪吃，把它们当作偶尔解馋的奢侈品，而不要天天食用。最后再强调一下，糖尿病并非不可防、不可控，管住嘴，迈开腿，配合医生的治疗和建议，多数人都能把血糖控制在安全范围，过上正常的生活。例如，李阿姨小区里有位刘大爷，和他同岁也患有2型糖尿病，但刘大爷十分注重生活方式管理，他每天早餐按时吃杂粮粥、全麦面包、水煮蛋，加点青菜或豆腐干，营养均衡，而且坚持饭后散步半小时。凭借这些良好习惯，他的血糖多年来一直控制平稳，人也依然硬朗。而饮食控制中，迈好早餐这一步尤为关键。在这里也给糖友们提几点早餐建议：早餐务必按时吃，不要忽略。主食尽量用杂粮替代部分精白米面，再搭配鸡蛋、牛奶、豆制品等优质蛋白和蔬菜，避免摄入含糖饮料和高糖糕点。饭后适当活动有助于血糖稳定。让我们一起从明天开始改掉不良的早餐习惯，选择更健康的食物来开启新的一天。毕竟，拥有健康的身体，才能长长久久地享受美好生活。